蒋老师，我知道您在里边。就是您忙，我就在门口等您。莫远志，我跟你说过无数次了，你的本科、硕士都不适合报考我的博士研究生。你为什么不去从事生物基础方面的研究？为什么一定要缠着我？因为在基因药物研究的整个领域里头，没有比您更好的导师了，请您给我一个机会吧，谢谢您了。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要做基因研究？因为基因研究可以改变世界。你撒谎！年轻人，如果你说你有亲人要救的话，那我告诉你，你这样的学生我见得多了，送你3个字：来不及。这条路即便走10几年，也未必见到亮。回去吧。蒋老师，跟你说，蒋老师，这是我花很长时间写的，请您有空看一眼。谢谢您了，蒋老师，我明天还会再来的。进来吧。别摆弄了，温度的问题。你可以报考我的博士生了。南美洲危地马拉有一种鸟，叫蒂纳鸟，它每30分钟会叫一次，时间可以精确到秒，所以人们叫它鸟钟。非洲密林里有一种抱石虫，它每1小时会换一次颜色，当地居民叫它虫钟。南非大叶树每2小时叶子会翻转一次，树木以树根的圈纹记录着时间，这叫年轮。乌龟可记录4季的轮回，这叫季轮。鹦鹉螺里刻着月轮。古生物学家发现，珊瑚虫每天分泌的碳酸钙可以形成一条细小的日轮，这些日轮又汇集成一条与其他年份明显不同的生长带。我们根据生长带里的日轮数量的多少，可以判断出1年的天数，而现实珊瑚中的日轮的数量正好是365条。不对呀，这几年我发现了很多奇怪的例子啊。很多珊瑚的日轮在1年里的数量都超过了400条，这是为什么呢？这是为什么？
其他警察不一样。我求你，别走！再忍一下。时间到12点，也就是个12点。谁告你的？他怎么跟你说的？说过了12点，一切都会没事，还是说过了12点就会进入循环？你不好奇他是怎么知道这些时间节点的？你不好奇他为什么会有一直未来的呢？啊？我很清楚，我很清楚你们干了什么，我也很清楚你们是如何作案的，因为我跟他是同类人。你和他是同类，他是谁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今天会发生这么多事儿？放我，走。哎，你别看了，让你让。这是我第一次。我刚刚想救那个女孩，但是我看到那把刀根本杀不了人，我感觉我杀人了。这不怪你，这真的不怪你。放我，你只是做了一个警察应该做的事。所有人，回去做笔录。走，干活。骆总，江一文是谁？
在每个循环日中，如果不再有时间循环感知者去改变他人的行为，那这一天将会回到正轨，也就是回到最初的样子。可这个从凌晨开始就在不断变化的一天，还能恢复到原来的样子吗？林奇，老板找你，他在你办公室。哦。老大，对不起，怎么了？你让顾松盯的那个外卖员夫就死了。咱们公司天天讲降本增效，降本增效，我有我的难处。再说了，就这事儿，你至于给莫总写信啊？为什么说我写信了？谁写的信？死了死了！快点快点快点！我死啊！死硬啦！點算啊？你仲企咗喺呢度做乜嘢啊？吸白車啊！快救護車救護車！我们查过监控了，基本可以排除他杀的嫌疑。交警那边也处理完了，他妻子叫孙红，还在孕期。知道了，先忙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夫君一定要死？他只是个普通人，他只是在第一次循环中有过愤怒的行为。为什么我越想帮他，他的命运越会在循环中走向极端？找我。什么是同类人？确实累人。今天又是烟雾弹，又是劫持的，我到现在饭都没吃。你在里面，你知道他们要干什么？怎么知道的？我不知道，我就这么一问。你不知道？我不知道。那为什么要等到12点？12点？12点还早着呢，有事儿。那循环是什么意思啊？循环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之前跟你说我有特异功能，你说我扯犊子，那我这次说了，他信了，这不炸出来说是后面有人吗？我不知道后面有人吗？那我要知道你知道后面有人，我就不这么问了。扯犊子？这感觉一时半会儿也说不清楚，明天再说吧。哎，明天再说。我好像听到很多次你说明天再说的。不可能，我绝对没说过这话。肯定吗？肯定啊，你自己好好想想。这饭也没吃，还在审讯，这问的什么问题？你说过吗？老大，段正刚刚说让我不再给你有关叶坤的任何消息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你先继续查吧，啊。怎么样？不晚了。那位老师的眼神，不太像是会杀人的人。
他的动作是病态的，应该是癫痫前兆。他不是想杀人的。但作为警察，我们必须这么做。我们不能拿人质的生命做赌注。我有个问题想请教你啊，不是询问。你也是青藤湾大学生物系毕业的，你知不知道蒋玉文和穆远志的关系？听过一些传闻，蒋玉文在失踪之前，在基因生物学领域还是有一席之地。我也看过他很多的文章，他们两个的一些观点和方法有一些差异。我还听说过学术圈内对他的失踪的提法是自杀，只不过找不到尸体。实验室的火是他自己放的，目的就是要烧毁他的实验数据。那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你为什么要参加赵家婚礼？公司要求高层都要去啊，那我是首席助理，也算是个高层吧。不过今天发生这么多事儿，想必也不用去了。最后，你再仔细看看这人，是不是？你今天抓的那个人吗？不认识。但也好像在哪儿见过。在哪？又好像没有见过。没关系。哎，我之前问你的问题都还没有回答我。哪个问题？今天早上1号高速，你是怎么提前知道那里会发生车祸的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怎么会这么紧迫，叫我换路？让司机换路，从 M16处提前出口所。师傅，在前面路口下高速。咁樣走會耐好多㗎喎。馬上給我開路！因为我早上看新闻了，关注了一下路况，所以就最主要是我有一个交警的同事，他跟我说前面出事故了，所以我就推测你走那条路有可能会遇到危险，这也是工作能力的一种体现吧。你这么忙，为什么会关心路况？因为你在路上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路上？哎，不好意思，重复一下。好，我马上到。好，好，好的，好，好，好，丁警官，我可以走了吗？尤玉祥说的话都不是真的，你们可以去调查。该调查的我们肯定会调查，但还是想听听你怎么说。这个尤玉祥为了能够重新调查蒋玉文的案子，竟然做出这种事，他为什么会认定你是杀害蒋玉文的凶手呢？他为什么这么认为？你们应该去问他，不是问我，因为我也想知道为什么。而且，尤玉祥老师的精神一直都不太好，这是青藤湾大学上下众所周知的事情。你们确定不先去调查一下他的精神状态，再决定是否相信他的话吗？该查的我们一定会查，我懂。
还是有必要请你讲述一下你跟蒋玉文之间的事。麻烦。蒋玉文是我的博士生导师，也曾经是我的偶像。我在读博的最后1年，他几乎已经把我当成是一个合作伙伴，而不仅仅是学生了。就这一点，我是非常感激的。但是我还是没有办法理解他那古怪的性格。谢谢老师。在所有人眼中，蒋玉文是个怪人。所以，当初我在选择博士生导师的时候，我身边的声音都是在反对我选择他的。但是我不在乎。在科学领域，哪一个成功的人不是怪人呢？我崇拜他，我想向他学习，我想变得像他一样优秀。只是没想到，后来我们的关系会变成那样。蒋老师，我联系了一家学术刊物，他们说已经通过了专家核审，现在进入主编终审的阶段了。他们觉得研究结果很前沿，也很有价值。我希望您能和我一起发表。你出去吧，我知道了。哎，张老师，张老师，张老师，为什么呀？你很聪明，但是聪明反被聪明误。你知道，科学是没有捷径的。你太在意自己所谓的捷径了。早晚有一天，你会摔倒在捷径上。在那一刻，我完全可以确定，我的偶像在嫉妒我。阿琴，如果有一天你被你仰望的人嫉妒了，那只能说明你是真的成功了。后来我就申请更换导师，但还没有得到结果就出事了。连警方都没有找到蒋玉文的遗体，他就这样凭空的
剩下的事情我就不多说了，你们去调查吧。反正好像我说什么你们也不太相信。你看，我在青藤湾大学只上过尤一翔老师的几节课，我们都算不上熟悉。我们一没矛盾冲突，二没经济利益挂钩。况且，在蒋玉文出事的那一天，无论是时间还是人证还是现场的监控视频都已经摆在那里了，我就没有进过那个实验室。这个尤一翔老师还在说这些莫须有的话，他为什么？他想干什么呢？还有，尤一翔说我杀了蒋玉文，对吗？蒋玉文的尸体呢？我们先要证明蒋玉文已经死了呀。而且，今天耽误了太多的时间了，我可以先回去了吗？我找人送你。後嚟警察同消防都嚟咗，佢哋覺得嗰場火災係意外。最慘就係班學生，所有實驗數據都冇晒，好多研究都要重新開始。那你說的學生也包括莫遠志嗎？當然啦，但係佢好聰明，佢只係換個課題，咁咪順利畢業咯，而且仲好成功添啊！後尾仲變成密碼生物嘅基礎。那蔣玉文就這麼消失了？後嚟傳聞佢跳河自殺啦，我哋後尾先知道原來佢抑鬱症嘅啫。今日由老師做咩啦？佢平時唔係咁嘅人嚟㗎，佢仲當眾殺人，仲要殺個女學生添。我哋生物系冇啦，成個青藤灣大學嘅聲譽都俾搞到冇晒。你先別着急。那當時有關於實驗室火災的資料，你們還有保存嗎？我哋全部交俾警方啊，但我有影印本，你要唔要啊？睇啦。好版的案子。8年前蒋玉文的失踪案，那不是失踪案，那是凶杀案，凶手就是莫远志。他为什么这么认为？你们应该去问他，不是问我，因为我也想知道为什么。丁警官，我就不进去了，你走到前面镜头右转就能找到安博士了。这里不许外人进来的，走，出去说。
北山，帮我查一下木马爷发布的监控录像。如果出现任何问题，我来上班。但他每次查谁，谁都有问题，奇了怪了。算了，他让我查什么就查什么吧。姐，还好吗？好多了。我们刚刚有收获，有个女生在礼堂现场离开时受了伤，她自称是青藤湾大学的学生，后来我们发现她不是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包里是什么？把包打开，打开！在她包里发现偷拍设备，这是她偷拍的内容。然后这是他手机。喂，老板。裴善，你跟他们配合怎么样？挺顺利的。丁奇他有什么异常吗？没有，我没发现丁奇有什么异常的地方。他怎么样？他挺拼命的。盯好他，他有异常，马上告诉我。好。为什么不回我消息？丁警官，你到底怀疑我什么？我怀疑你想杀莫远志。我不过就是雇人拍了几张照片，怎么就成杀人凶手了？那韩宋和唐少荣呢？他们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的私人侦探说你用过同样的方式监视过他们俩，为什么？他们俩是意外死的，是你们警方结的案。我问的是你为什么监视他们俩？我承认，我是监视过他们。这几年，他们跟莫远志一起
蚕食了我们余家很多股份。这3个人戴着科学家的面具，实际上个个都是黑心的商人。当然，他们具体做了什么我管不着，但如果损害了我们余家的利益，那就是不行。那你查了什么？我发现他们3个不和。不和？不过这也是好事儿。要让一个公司维持基本公正的最佳方式就是制衡。可我没有想到，在这1个月之内，他们2个都死了。那他们2个人的死，你怎么看？失去了制衡，你不怀疑莫远之吗？我当然怀疑。在韩宋、唐绍荣死的当天凌晨，莫言之都做了一件很奇怪的事情。今天凌晨，他也做了同样的事情，于是我决定跟踪他。不过我没有想到，还去了木马。不知道在这么多个晚上，他悄悄出去是做了什么？是去约会安澜吗？我不确定。所以丁警官，如果你们查到了什么，请你一定要告诉我。你怀疑我想杀了莫远之？想杀了。
你们有没有听过这么一句话？这个世界上每一对夫妻都有无数个时刻想要杀对方。